时间，李小璐身边多了一个好闺蜜，姐妹俩经常在社交账号上晒自拍照，二人的长相犹如复制粘贴，总之外貌特别像。该闺蜜名叫李桃，有着一张网红脸，肤色偏黑，此前还帮着李小璐做直播带货，两人四个小时狂赚千万元，实力不容小觑。5月3日，李桃在社交账号上分享了一段李小璐外出带女儿骑自行车的视频。当天李小璐穿着一身黄色衣服，头戴棒球帽，口罩遮面，打扮宽松休闲，非常时尚。甜心则白色 T 恤搭配蓝色长裤，口罩拉到了下巴处，人小鬼大的样子超级可爱。李小璐骑着甜心的粉色儿童车，在小区的道路上晃悠，悠然自得又充满童趣。甜心则坐在后座上，双手环抱着妈妈的腰部，头部靠在妈妈的背上，一脸幸福的笑容。